如何让消费者透过眼睛及手指的触碰，就感受得到穿上 Nike React 的软、弹、轻、久？我们创造了 Tunnel of Go 网站。插播一则小知识，你知道当你看到或听到柠檬时，你的大脑会因为联想到酸，所以自动分泌唾液吗？运用一样的道理，我们找出人脑能直接联想软、弹、轻、久的物件，设计十种场景，以 3D 制作动画搭配独特音效，透过史上最废话不多说的操作，一键即购，随即产生36组视听隧道，让大脑在穿梭的过程中感受到 React 带给脚趾头的快感。在近80000个进站人数里，有超过 93% 的人参与互动，创造75000个不重复体验人数，是 Nike Taiwan 过去数位活动记录的 2.5 倍。感觉很棒，想要真的穿上 Nike React 了吗？